长安故事，来。你从何处来？尘烟落好听吗？满怀浓雾雾，悬醉浓歌雨已来。雨残为谁带？霓裳为谁裁？曾回首，陌上来时花正开。你从长安来，寻梦一千载，繁花落尽初心未惹尘埃。花容为谁改？芳鬓等谁裁？流年过，一曲绕梁成天籁。到痴心不改，转眼花已成海，十分待长安倾尽三世爱。看我水袖轻舞，不出风华绝代，阑珊处已是梨花满头开。好了，这首歌长安故事，接下来给大家听一首歌，叫做《浮云散》。嗯，对，给大家推荐一首没有新贵妃醉酒刚好遇见你和万江那么名气大的几首我的作品。刚才是长安故事，嗯，接下来有一首歌也好听哦，叫做《浮云散》。只是如初见，只恨当时。来，重来一下，我跟着，我跟着走一走。人生若只是如初见，只恨当时已惘然。此心可待已成留恋，只剩孤单夜难眠。光阴一逝在一瞬间，红颜未老在眼前。我本将心向明月，明月何时照我还笑里谈。浮云散，明月照人来，忐忑世修来一段情债，换来一生一世一场痴怪。红莲花开，恍然如梦怀。我叹尘世路长，风散雨暗，我在楼兰城下等你归来，等你归来。来换歌，这些歌都有的时候不在直播间和你们分享，有的时候也很少会听，因为听自己歌的时候特别少，基本上都会听别人的歌，然后听一听，找一找别人好歌啊，那种感觉啊，然后自己也是一种学习。来再听一首，哪首啊？哎，听一首那个我喜欢的，莫文蔚唱的《这世界有那么多人》。对，这首歌我特别的喜欢，你们听过吗？《这世界有那么多人》。对，雨声啊，雨声这首歌是写给这个世界上，挑战极限的人，所有的运动员。来听一听这首歌，这世界有那么多人。这世界有那么多人，人群里藏着一扇门。太低了啊，
我迷蒙的眼睛里长存初见你蓝色清晨。这世界有那么多人，多幸运我有个你们。这悠长命运中的晨昏，常让我望远方出神。灰树叶飘转在池塘，看飞机轰的一声去远乡，光阴的长廊，脚步声叫嚷，灯一亮，无人的空荡。晚风中闪过几帧从前啊，飞驰中旋转，你不见了吗？远光中走来，你一身晴朗。身旁那么多人，可世界不声不响。这世界有那么多人，然后有我，有你，有我们，有你们。那接下来最后一首歌，万江的旋律再次响起，然后520大家开心，然后别忘记明天收看为歌而赞，我演唱的绕，12点的时候，也就是0点的时候，绕在流媒体的平台也正式上线，祝大家开心快乐。今天荣幸520的这个时间在线上和大家有直播，你若安好便是晴天。谢谢所有直播间里的小伙伴们，谢谢大家。今天呢，刚才在线上和刘禹锡做了一些连线，讲讲我们之间过去和现在的故事。然后我的妈妈也出现在直播间，这是一位非常朴实的老太太，70多岁，然后想说的就是祝愿所有的粉丝们都开心，期待着春暖花开的时候我们能够出去走一走，就像刚才的这首歌大家听到这首绕一样，然后马上大家就可以见面，和朋友们和家人们好好的拥抱一下，也期待着当剧场能够走进去的时候，能够走到剧场的时候，然后我的戏剧《昭君出塞》再次跟大家见面。那大家就早一点休息好不好，因为今天是坐着唱了这么多歌，然后也有点吃不消但是心情很好，也祝愿大家每天都开心啊，现在也开心，早一点去睡觉好吗？想说一声再见了，谢谢，谢谢直播间里面所有的小伙伴们，看到了你们在直播间公屏上流出你们的名字和信息，知道你们都在，我也都在，越来越好，好吧，拜拜。还有没有和大家好了，拜拜。好了，拜拜。